大家好，我是玉米爸。这个我们最近买的 X 啊，开了一阵子，发现它有异音啦，在左前轮这边驾驶座这个位置。那刚刚检查了一下，发现有很多的地方都龟裂，比如说下支臂、下弯臂、离子串，所以我们预计是把这几个项目把它换掉，看异音会不会消除。那我们现在该维修的都维修好了，那也上路实测了，完全没有异音了。如果你跟我一样买一台老 X 啊，开始发现底盘有异音啊，欢迎预约玉米爸来店检查。